刚刚既然谈到了东洋在今天亮灯涨停板，大家都在问，我们真的有疫苗了？疫苗要来了吗？据说明年第一季我们真的有疫苗了。东洋说他先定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东洋呢，传出最快2021年的第一季，他说他已经跟德国订了疫苗，我们就会有千万剂的疫苗要到货了。照理说这是好消息啊，所以股价当然攻到了涨停板。问题是节外生枝的消息又跑出来，现在说这疫苗有入资，哎，所以进不进得来呢？现在大家开始在问了。今天这个消息真是震撼了一个台湾的一个生技股，当然东洋一开盘就跳红涨停，收盘80000多张还挂在那边，几万张在排队买不到。对，那这是很正常的一个现象，因为毕竟我们过去常讲一句话，在后疫情时代，谁掌握疫苗，谁就掌握天下嘛。所以现在台湾听说明年1月就要进来，先进来1000万剂，后面还有2000万剂，那这样平均每一个人至少可以先打一剂啦，至少安心嘛。不过在下午有人说，这一家德国的一个 BNT 呢，它其实是跟辉瑞合作，但是它在做整个实验的过程里面，它跟上海的一个复星，星星的星，复星呢制药，他们有一个合作，但是公司也出来讲说没有啦，你不要担心啦。中资听说只有1%，那不管怎么样。今天这个消息之后呢，大家又考虑到一个问题，哎，这疫苗不是凊彩公共的呢？刚莫总讲的冷链技术，它在-70度到-80度的一个过程里面，全程这样的运送。那目前来讲，台湾都是-60度，但是我们也想到一个方法，很简单，柜中柜。就是-60度的柜子里面再装一个小柜子，这个小柜子呢，外面-60度，里面-70度没有问题。那用液态氮，那液态氮呢可以-195度，但是现在全世界因为这样的运送，连什么，连那个干冰啊都缺货。干冰可以-78.5度，所以未来在整个冷链的过程里面，成本会增加很多。也就是说，疫苗进来之后还要能够保存，对，能够保存之外还要能够运送，这个冷链技术是关键。是。不过东洋的入资会不会影响到他明天股价的表现？我们等会再来请教宪哥。不过最近可以说是生技股热翻天，因为好多公司要 IPO 啊。没有错，那生技股今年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呢，大概都吃到甜头。当然，小云刚刚讲，有些散户吃到苦头了。那我们的证管会说，哎，这样的话，我要让整个什么生技股的 IPO 要振兴起来，而且降低它的获利。所以我跟各位报告，生技股很简单一句话，它没有本益比，它就是本梦比，就是说看谁的梦做的比较大。那我们来看，现在已经有7家开始要 IPO 了，连这个玉轩已经这个抽签了，加起来是8家。好，轩玉加起来是8家，够准了，而且。昨天就截止了哈，是，好，这个是可以参加抽签的。那另外呢，还有敏诚跟普生是在规划中的。对，那加起来这些都是今年预计开始要 IPO 的。那每一家的背后都有一个集团，大家知道，哎，这一块很好玩啊。每一家背后都有大咖，都有大咖。所以哦，其实我们来看，比如像达雅来讲哦，达雅的背后主导，哎，也是承德。那承德生医当然就是承那个博诚生医，当然就承德。冠雅就是联合骨科。那 ABC 呢，它的第九大的股东就是伟创啊。那另外四阳哦，对，四阳呢最大的股东就是明基材。哦，那敏诚呢？哎，这个熔喷布的最大的就是盛虹集团。所以这些生技股背后很多都有科技大厂啊。没有错，因为其实在这边比什么更好赚，这一辈子赚一次就够啦。你搞那个什么硬体的话，你他妈三辈子也赚不到人家4个月的一个强项。我们来看这个轩玉哦，那轩玉这一家是最近抽到的人，听说每一个抽到就可以赚到5万块。那讲到他最主要，他一开始做面膜，里面女孩子的面膜。做面膜，那女孩子的钱最好赚啊！她现在卖的面膜已经超过1亿一个面膜了。她发明了什么面膜？挂式的面膜。比如说，我现在眼睛不用眼睛，我用眼睛的面膜，对不对？我只要在这边，我挂在耳朵就好了。哎，我挂在耳朵，就像我们口罩一样，挂耳式的。另外，她有一个什么？黑曜石面膜，那黑曜石面膜出来的时候没有人要，黑曜石就是用火山岩呢去做的，它可以敷面膜已经够吓人了，敷那黑色面膜真的要吓死家里人啊！
我跟你讲，如果你要吓死老公，吓死老公用那个最好。要等到叮咚叮咚的时候突然开门，我保证三个里面有一个就要昏倒了。那刚开始卖的不好啊，那卖的不好，他台湾有30个门市啊，2年就亏了1亿。那后来他的舅舅入股，他舅舅入股以后公司就有钱了啊。突然有一天真的有够好运的，黄晓明的太太，哎，他 Angelababy， 对，他在节目中。他抹了那个黑曜石的面膜，结果听说撕下来那个感觉非常好，爆红，结果被他压到了。所以你不要看这个轩逸哦，他今年上半年竟然赚了4.1块 EPS 哦，所以这支股票它的目前来讲，东南亚抽到的人即将和我对东南亚的一个生技股的选股啊，第一个当然要先来看东洋哈，对，因为东洋今天新闻这么大。亮灯就排队这么多哈，是那东洋它的上半年赚了1.77啦哈，我们来看哈，这今天这不用讲了哈，这个已经上去了，接跳空了。那这个入资的消息会不会影响到它明天股价的表现？我觉得公司讲说只有占0.6%，应该不会了啊。那以目前来看，就这种现在买 K 三 K 一熊了哦，三只应该最起码的跑不掉了啦哦，三只跑不掉。那未来能够赚多少钱？坦白讲，也没有人知道。啊，那扣零白博，白博，白博了哈。另外我们来看4123的承德，那承德这一家哦，这个他的董事长真的很厉害。东洋当初亏钱就是被他把他搞赚钱的，他现在这一家手下投资的转投资这些生技股5-6家，那最主要是他们是北医帮的台北医学院推。退下来这些同学，那这一支股票呢？它今年的上半年赚3.53块，所以我觉得你如果不晓得去压哪一支，那不如就压它最大的源头蚂蚱瓜，这样比较快。好，很多人都在问，政府真的要开始打房了吗？据说小英的国庆演说透露了端倪，我们来听到底小英国庆说了什么？真的藏了打房的密码吗？疫情后的经济产业的发展。可能会有失衡的风险，资金供给的大幅的增加也可能带来后遗症，所以未来政府会更加重视资源合理分配。小英总统讲得很白了，资金供应过大恐有后遗症，政府要管了。成也资金，败也资金，其实台湾现在钱多到一个不知道该怎么办。 M1B 这10年增加了10兆， M2 增加了18兆，这跟蓝绿无关，反正钱就上来了。每次但这也无关蓝绿啊，我们担心的是政府真的打房，现在喊出选择性信用管制。待会我们来看看嘛，每一次打的时候大家都很害怕嘛，就算你不怕也要很怕，好不好？也要很怕。所以问题是，待会我们来看看税的问题，到底选用信用管制到底 O 不 OK？ 其实最大的问题是资金的问题。我们先讲一个重点，这次台湾房地产为什么回来很起来很多？台商嘛，对不对？台商不是全世界的钱都回来了吗？是，对。那政府还不是有，不是还有一个什么台商什么资金回来的管理方案，对不对？一个什么方鼓励啊？对，鼓励啊，鼓励欢迎你回来，对不对？那回来之后发现什么不五缺？缺工、缺人、缺水、缺电、缺地，对不对？是缺地买的是工业用地啊。好，后来怎么办呢？就后来台商就回来的小厂商就去买个商办，然后大厂商台积电，他虽然不是台商，但他就买地。那你能说台积电囤地吗？炒地皮吗？不行吧？现在房地产涨的是一般老百姓住的房子，这就会扩散啊，这就会扩散。我们先讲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说，如果现在台商他万一现在状况稍微好一点，回北京了，好不好？他最近才听宪哥讲说要买100张台积电，怎么办？他怎么处理？用 WeChat 看盘吗？很麻烦，麻烦吧，对不对？那他买了3间房子，啊，坑了都坑了啊，啊，坑了。所以台商的钱回来之后，不少人在房地产上，然后现在情况 parking 的动作，对，但是台北也涨过头了，对不对？很多地方涨过头，所以变得在哪里？中南部的基息比较低，啪一下就上去，而且中南部，哎，你不要讲哦，中南部涨比较多啊。中南部是绿色票仓，大家都很清楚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回来讲，哎，15万涨到20万，有没有 feel？ 没什么 feel 哎。6成哎，15万涨20万是6成。来，我们再看一下台南是全台湾得用。你看这10年线哦，指数啦哈，哇就一直上去了。有没有打房？来看这个叫做奢侈税，有没有怎么样？没怎么样。后来有摔一下房地合一税啊，房地合一税在这边有没有怎么样？也没怎么样。然后就不回头了，然后就不回头了。所以每次打房都没效。也不能讲哈，不能讲，还是有效。我们相信政府会认真的打房，实现居住正义。我们看台中也涨不少。台中这个叫奢侈税，这个叫房地合一税。然后你看这是什么线嘛？这什么几度啊？每次在财经专家就讲，你看这个 K 线，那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政府要打了吗？对，
就问题是他，不然你要他去哪里呢？股票一天1500亿、2000亿成交量还不够的，他没地方去啊。高雄，来来来，奢侈税，然后房地合一税，都是快破表的状况，都是快破表的状况。好，这问题来了，10几万涨到20几万，感觉上没有很多啊。对不起，涨5-6成，没有人受得了。讲实在，尤其你看台南在这几年哦，这一个点是一季，这条线是什么概念？哪一只股票如果是这样涨的话，各位老师麻烦讲一下哈，拼了，抛妻弃子都去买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所以南部涨得很凶，比北部还凶，所以这当然就是感情上会受很大伤害嘛。啊，对，因为南部是民进党的票仓，对对对，那当然就会有些民怨，是啊，所以居除正义就要来了啊，甚至于呢，最近啊，许国勇在立法院被盯得很惨，是也是居除正义，我们来看到底有多惨。食品制计价是内政部要推动的方向吗？啊，我现在已经讲说，我们就是这一些，就是让民众去了解食品制了，好不好？好。但是不是食品制计价，我们要的是食品制计价。顾安，你现在就给我回答是不是这样？不是，因为你们从2017年延一到现在都没有落实啊。并且这里喝出力哦，啊，都未拖阿顾的代志，未要拍走啦。啊，我已经在做这么多的，你把标工公部长，你讲几年以来，你被打造食品制计价。做了这么多的，叫困定起来，唔得丢。啊，刚才公部走，部长在几年内我们可以达到食品制计价。我没有办法回答几年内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代表你们没有在规划，也没有有在规划，没有要落实啊。愿意让告诉你说。一定几年内没有的，那就是没有目标，也没有方向，也没有要落实啊。几年内不一定会在这里。因为大家是，但是问题是在这里能不能承诺大家？因为毕竟2017年，无法承诺几年内，内政部就已经说要承诺，无法承诺。好，因为民怨哈，所以现在连民代都要拿房地产开刀。换句也就是说，不管是因为钱太多，还是因为涨太多，还是因为涨的地方都是在民进党的票仓，反正最近呢，从国庆演说里头嗅到那个味道。小英要打房了，那会怎么打？我们比较关心这件事。选择性信用管制有没有效？这次选择性信用完，银行有没有效？银行只有两个工具嘛，利率和额度嘛，啊，对不对？利率拍谁不是杨总裁说了算，利率现在是1.36，这什么概念？这十年呢，最高的1.99呢，十年五大行库现1.36，你怎么办？你要涨到5%吗？大概。也很难嘛，所以你意思利率再涨有限，有限，而且不是台湾人说了算，那就是额度咯。那额度事实上这段时间银行在放贷的时候，有钱人怕不怕？他根本就不怕。什么意思？你以前要贷款80%，对，好，我现在说你额度到60%，不，他还本金。但是民众怕呀，对，所以说很多竟然打出贷款90%，哎，所以现在问题在哪里？有钱人根本都没有不怕，就是因为说你降额度，他就还本金；你做了政绩，他掉了业绩，就这样子哈。那下谁？这次再讲下蔡兰族啦，有没有效？有效。1000万的房子，以前房贷不现在房贷可能80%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可以贷款800万，他如果现在60%呢，你就有200万资金缺口哦。啊，哦，这好像感觉会卡住你的资金周转。那这个东西会不会延烧出去，造成房地产市场价格的波动？现在市场上反映回来的大概传统的那种套利型的投客10%了，这投资客很少，很少很少。你我们认识的，所以通常这是打到投资客嘛，因为投资客都要做高杠杆，是。其实对自住客来讲，不见得会打到，也根本不会打到。所以尽量买房子，不存一点钱，他会去买房子吗？事实上对，但我也不建议，所以是准备1成的钱去买房子。所以我不建议说今天消费者你就买房子，真的就是老子跟你拼了5%下去就买，不要了，还是多准备一点啦。那我就直接问大权，对，如果真的祭出选择性信用管制，到底房价会不会被打下来？我觉得其实还是要看地方啊。如果现在投资客在热哪里嘛，其实事实上每个区域都有，但是你说台北市有什么好炒的？已经80-90万、100万，你有什么好炒的嘞？所以现在问题就不见得是很好的区域。那但是我觉得有一个指标你要看的是，我们先讲哈，会不会打到你家门口不知道，但是我们先从正面的角度看，有产业的地方你打不下去，打不下去，什么概念？今天刚才大家听了半个钟头的台积电吧，啊，对不对？护国神山嘛，台积电到哪房价就涨到哪嘛，这很清楚啊，产业打不下去，对吧？竹科涨第一名 ，OK， 竹科新竹有台积电吧？中科有没有台积电？有台积电。台南还没统计，哦，台南其实是从善化新市一直炒，待我们再谈。然后呢？反正有台积电的地方呢，房价就会涨啊。那你要这样讲哦，台积电一般最基层工程师可能就5-6万，他去买50-60万在台北，他也是熟了，但是他去买10几万的地方 ，OK 吧？
OK 呀、啊。那你不能说我五六万月薪了，我去买十几万的时候啊，你在炒房，这好像也说不过去吧？台积电不在台北，那台北不会涨啊？再回来，我们内科啦，内科之前有反应过了啦。好、哦、了，现在这两年稍微回来调整一下。有产业园区都有支撑力道。房地产有一句话叫"有产业才有房地产业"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一个重点。好，我们再往下看，有个重点，台积电在哪里？涨到哪里？那我们看台北还有个机会叫南港，南港，我就觉得你很熟，对不对？是啊、电梯有没有？电梯住宅涨了，其实2.68%。这个是3个月内的行情。3个月内的行情，哎，之前喊到80几，后来掉到60几，后来50几啊，现在这是平均哦。这是中古屋的平均，是50年看5年的房子加起来除以2哦，所以这是平均。哎，实际上，哎，那个什么，世界有一颗很明亮的珠，啊，那个已经卖到100多了，那都100多了，100多了。好，我们讲哪一个？好，一颗明亮的珠。对。好，所以南港有没有机会？有产业，一堆科技人在这边，大概就能够撑盘，台湾就科技立国吧。前几集我们谈过台南长在哪里，善化新市有没有？啊，那个地方很疯啊，对不对？现在还不止，一直沿着这条线往下走，所以南科一路的往下走，到了高雄的北边，它叫做南科的高雄园区，在哪里？南子和鹿竹啊，鹿竹是谁？王金平院长的故乡嘛，哈，鹿竹。好 ，OK， 哎，电梯住宅10万块，你是什么概念？10万块，那当然对那些什么工程师来说，这不是问题吧？然后男子也是一样，男子本来以前过去概念叫什么？男子加工出口区有没有印象？是。我们小时候看那个什么10000辆摩托车开出来，对不对？错，现在人家科技园区了，现在早就是科技园区，所以这房价其实也是一个起涨的状况。所以给个结论好吧？到底现在打房会不会打？打了之后会不会跌？我们刚刚有个关键词在喊。哦，喊，但是我就很怕了，好吧？那所以待会大家讲说，我觉得，但是大家想，台湾都被怕吓大的。我们讲一件事情，台湾这30年房地产最敏感的事情就叫两岸关系，对不对？打飞弹的时候也怕，啊，结果怎么样？涨。那阿布早知道。哦，是，我懂了。